今天呢，我们要开始讲解这个西敏小要理问答的第一问。我们在请主汉弟兄讲解之前，让我们一起念西敏信条小要理问答第一问的问答。我念问题的部分，弟兄姊妹请答这个回答的部分。第一问：人生的首要目的为何？荣耀神，以生为乐，直到永远。好，那我们现在请这个主汉弟兄来为我们讲解这一问。喂，听得到吗？我也不够大声。可以。那喂。那大家可以看大家周报的第2页有关于要理问答的大纲，还有相关的参考经文也在后面。那我们今天很感谢有一个机会来可以看新教徒的一个属灵宝贵的资产，就是关于小要理问答，可以让我们一起来有一个有系统的来认识我们的信仰。那我们今天的要理问答是关于第一问，问到人生的一个首要目的。答是说到荣耀神以神为乐，直到永远。那这个问答呢，我想对基督徒来说，可能很常听到，但是对一个非基督徒来说，这样的一个问答，基本上是对他们来讲是有一个难度。那当然，我相信对基督徒来说也是有一个难度。那我们今天就一起来看说，到底为什么这边要理问答这边所提到的，对我们来说有一个难度呢？而我们也要接着看到底这个问答要教导我们，以及我们到底该如何来办到。那我们先来看一个我们一般人的一个状况，就是认识到说，荣耀神以神为乐，并不是一个简单的事情。因为我们来看罗马书3章23节，这边说到，因为世人都犯了罪，亏缺了神的荣耀。那圣经将所有人，世人是所有人都归类在一个状况，就是所有人都亏缺了神的荣耀。那可是我们知道，我们应该是要荣耀神，所以到底我们是怎么样亏缺了神的荣耀呢？我想从创世纪人类堕落以来，就可以看到一个很明显的一个状况，就是亚当夏娃他们自从吃了分别善恶树的果子之后，他们的一个生命是从以神为中心的状态，转变到一个以自我为中心的状态。那这跟我们有什么关系？我想可以从2个角度来看，事实上跟我们是非常有关系。第一个是从高举自己的成就的这个角度来看，因为我想一般人通常我们看一个人，就是名片递出来，上面通常都会写的是我们的丰功伟业，我们当过什么职位，我们做过什么事。就是通常我们跟人家介绍的时候，他都会说，你念哪里的？或是说，你工作做什么？通常都是看到了一个是我们自己所做的一个事情，不然就是我们试图想要靠着我们自己的一些努力来达到，好像我们可以得到我们应得的一些事物。如果以非基督徒来说，就是我们想要靠我们自己的努力来争取我们所想要的事物。或是关系，可是对基督徒来说也会有类似的一个情况，就是我们试图想要靠自己的努力，好像来让我们自己的一个行为是配得上帝给我们这个恩典。可是事实上，荣耀神的这一次的教导是要告诉我们，实际上这一种都是一种试图是想要亏损上帝的荣耀的一个状况，是一个以自我为中心的一个状况。那我们看到了荣耀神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那以神为乐直到永远，我觉得这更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为什么？因为神是看不见的，对我们人而言，我们要以一个看不见的神为乐，而且要这一生都以他为乐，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因为人通常都是以看得见的事情，他们都是以看得见的事情来当做
或者说能够来满足自己的快乐，因为看得见的事情比较具体，而看不见的事物通常我们会觉得没办法证明，或者是说太抽象。可是如果我们都以看得见的事物为乐的时候，事实上这是一种满足自己的一个欲望的方式，而不是圣经的一个方式。那当我们看完罪人的一个处境了之后，我们再来看这一问到底教导我们的什么？就是到底一个属神之人，或是一个基督徒应该怎么样来看待人生的一个首要目的？那第一个是讲到荣耀神的这个向度，我们要怎么去看？我们知道罪人是一个以自我为中心的，可是圣经所要教导我们的是一个以神为中心的一个生活。因此，可以从两个角度来看，说到底这一问教导我们哪些？那第一个是我们来看历代志上16章23到25节。这边讲到，全地都要向耶和华歌唱，天天传扬他的救恩，在列邦中述说他的荣耀，在万民中述说他的启示。因耶和华伟大，当受极大的赞美；他在万神之上，当受敬畏。那这是大卫他在将约柜引到城中的时候，他所做的一个赞美上帝的一个诗歌。我们看到大卫他怎么去描述了他的对上帝的一个赞美。我们看到他认为整个全地都是应该要向上帝来赞美的，而且我们要天天来赞美他，而且是述说他的奇事，述说他的作为。所以大卫看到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都是神所造的。我们今天能够所拥有的一切，他所拥有的一切都是上帝所保守的。所以他看到了一个东西，就是今天我们不再是高举自己，乃是高举神。那第二个向度是我们来看以弗所书2章8到9节讲到，你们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这并不是出于自己，乃是神所赐的；也不是出于行为，免得有人自夸。那保罗讲到了一个人的得救，是靠着上帝的恩典，是因着信心，所以不是我们好像自己要努力什么才可以得着了上帝的救恩，也不是因为我们努力才能够得着了成圣。所以对一个基督徒而言，我们的得救跟成圣都是出自于上帝的一个恩典。所以这是一个对比于我们试图想要靠自己的努力来荣耀神的一个生命。那对我们刚刚看到说，我们通常人都是以看得见的事物为乐，可是这一问教导我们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要如何以看不见的神为乐。诗篇16章5节讲到，耶和华是我的产业，是我杯中的份，我所得的，你为我持守。诗人这边讲到了，他所看重的不是上帝所给他的事物，乃是看到了给他事物背后的神。而且他也知道，今天我所拥有的，我今天能够拥有，明天能够拥有，那也是因为是神为我持守。所以诗人能够以为以神为乐，他不是以他神所赐的事物为乐。那这个是我们今天道理问答所教导的。那至于我们到底该如何能够从我们原本的一个状况，就是罪人常常，或是我们一个老我的一个状况，到今天要理问答所教导我们的，然后提供给大家2个向度的。针对第一个部分，荣耀神的部分，我们该如何办到？我们来看约翰福音14章6节讲到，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借着我，没有人能到父那里去。”事实上，认识耶稣才是我们真正能够荣耀神，从一个想要靠自己的努力，转到知道是要依靠神的这个面向。因为耶稣他就是他作为一个道路，他是一个人跟神之间的一个中保。人如果不借着耶稣，是没办法到上帝那里。而且耶稣他就是他是真理，也是就是我们能
能够到上帝那里的一个方法。我们要认识上帝，就是要认识耶稣，而我们的生命是，我们今天能够到上帝那里，是因为耶稣基督为我们所完成的一个救恩。所以，不管是从哪一个角度来看，实际上荣耀神一定要认识耶稣才可以，有可能。那我们要如何以看不见的神为乐呢？约翰福音14章7节说：“你们若认识我，你就认识我的父。从今以后，你们认识他，并且已经看见他了。”当我们讲到神的时候，仿佛他看不见、摸不到、听不到，我们该如何认识这样一个这么抽象的一个上帝？可是呢，圣经告诉我们，透过耶稣，就是当我们透过耶稣认识他的时候，我们就能够认识上帝，因为耶稣他就是那同时有神和恶性的，他有人的形象，但是他也是神。所以当我们要作为一个人的罪人，我们该如何认识神？就是我们该如何以神为乐？事实上也是透过耶稣来看见神。因为当我们定睛在耶稣身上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神的一个形象是怎么样，而我们也才能够以他为乐。那这是今天的要理问答。那愿大家可以好好的来认识上帝的教会的一个属灵的宝贵资产，来让我们更认识我们的神。